你敢相信吗？利用一个废弃的铁桶就能制作一个地暖炉，点火半小时就能让整个屋子暖气十足。眼看着冬天马上就要到了，有了这个装置，这个冬天不会感觉冷了。接下来就把制作过程分享给大家。首先准备一个废弃的铁桶，用角磨机将顶部切割下来，随后在里面放入一排钢筋，焊接成一个落灰架。再用3根直角钢管焊接成一个支架，同时在每个角焊接一个螺母，再拧上3个螺丝，同时在每个角焊接一段钢筋，这样铁桶就不会来回晃动了。在盖子里面焊接3个角，随后按照铁桶大小裁切一块铁板，把它和铁桶盖子焊接起来。在盖子上焊接2个把手，这样方便后面使用。随后在铁桶侧面做好标记，切割出一个孔，孔不用太大，能对接一根进气管即可。再把一块裁切好的弧形钢板焊接在进气口的位置，这样能让空气更顺畅的流通。随后把一根裁切好的钢管放在油桶上面做好标记，裁切出一个孔，把它焊接上去做成另一个进气孔。接着再焊接一颗螺丝，把一块裁切好的铁片固定上去，这样就可以拨动铁片来调节进气量的大小了。随后在铁桶底部切割一个方形口子，再焊接一个带门的铁盒子，打开铁门就可以把桶里的柴灰掏出来了。当然在油桶中间也要切割一个方形口子作为添柴口。为了增加铁桶的密封性，再把一圈铁皮焊接上去。最后在铁桶另一侧切割一个孔，把做好的烟筒焊接上去。最后再把它整体打磨一遍，这样看起来更加美观。这时还需要沿着铁桶周围焊接一圈钢管，这样铁桶的供暖效果会更好，原理跟暖气片差不多。最后把它放在底座上，这时从温度计上可以看到只有5、6度。接下来往桶里加入干柴和一些易燃品，当柴火点燃后把盖子盖上，同时把进气门和烟筒门打开。一会的时间，铁桶里的温度就达到100多度了，1个小时后屋子里的温度都快30度了，铁桶里更是快接近300度了。如果觉得热，还可以调节进气门的大小来控制温度，真的是太棒了。有喜欢的老铁请点赞关注，每天分享不一样的有趣发明，我们下期见。